特地啊养啊，你都不懂啊。这边也是有一个年轻人，哇塞，这个叫撸猫啊。我养的是灰色的两只双胞胎，在我旁边睡觉啊。十三只猫啊，哎呀，哼哼哼哼，嗯，精神不错一下今天。他这个有问题了，这边老猫了，这个都是老猫了，黑猫也很大的，黑猫黑猫比较大啊，黑猫比较大，差不多有10岁的啊，七岁属于老猫的，老猫了嘞。妹妹啊，哼哼，你没有看到我菜市场那个、啊、大只的，比这个还大只啊、嗯、他吃什么好料的嘛，一罐10块钱的、啊、比人吃的还好啊。